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？他们是情感导师吕阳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雷鸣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严品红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徐伟老师，欢迎。当然还有我们广电帮帮团的老师们，欢迎两位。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请看。我们结婚27年了，当初也是自由恋爱，可真的在一起过日子后，他却一点都不维护我。每次我和他妈发生矛盾时，他总是向着他妈。孩子现在长大也越来越叛逆了，他不仅不管，还总是跟我对着干。结婚这么多年，我真的受到了太多委屈，这样的日子我真的过不下去了。有请这对夫妻，有请。男嘉宾雷先生49岁，来自陕西个体；女嘉宾胡女士48岁，来自陕西个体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哈，眼里带着泪就来了哈。那是不想过了？不是不想过了，你就说过得太委屈了嘛，自己一个人承受的太多了。如果他能替我分担一点，我还可以继续过下去。如果他没有那个意思，我一个人过着，我一个人太累了，没办法继续过下去了。家庭的委屈大概我们分了几类啊？看看您家占几种。第一类大概是婆媳不睦，第二个有孩子的家庭，关于孩子的教养方式不同，再往下才是所谓夫妻关系，大概是这么3大类。这3类您是都占全了呢，还是没有？基本上都在我身上发生了。那咱就按这说呗，跟婆婆怎么不睦，怎么不和？那个时候嘛，我们两个因为是自由恋爱，结婚已经27年了，在这27年中嘛，我们婚姻不像我想象的那么幸福。关键是我们当初的时候，我们双方父母都没有认可啊。我婆婆觉得她儿子嘛又高又帅的嘛，觉得我这个人又矮又长得不咋地嘛，配不上她儿子嘛。我妈就跟我说嘛，就你这个性格肯定受委屈。我那个时候嘛，就是好像被爱情冲昏了头脑一样啊！毕竟我老公是我心仪的对象嘛，我就不顾一切的嫁给我老公了。结果嫁给我老公以后嘛，我婆婆那个人非常的强势，什么事她都要说了算。就像有一次嘛，孩子感冒了嘛，我公公要吃饭嘛，自从我嫁过来以后不长时间，我就好像我们家里的那个保姆一样嘛，洗衣做饭看孩子啥都是我的。我婆婆就跟我说：“你给你爸做点饭去吧。”我就说孩子又发烧呢嘛，是吧？我给孩子看一下去嘛。我妈当时就急了，就说你孩子感冒了，你吃点药不行了嘛？我就说嘛，你吃饭重要还是孩子感冒重要啊？我打断一下啊，当时您在哪儿？在外边干活呢。离家近呢还是远啊？20-30公里吧。他就觉着我把他的意思给违背了嘛，就说我这个媳妇是忤逆的一样。他就说些不好听的话，我这个人特怕他，我也不知道我当时为啥那么怕他，我就给我老公打个电话嘛，我说你回来，我在家里我受不了，妈又找我事了。他就说那你等会儿，我一会儿就过来。结果我就和孩子去那边等他嘛，等他回来以后，结果我们到家以后，我婆婆好像我办救兵去了一样，我又没说你媳妇啥，你会跑回来干啥？我那个时候我就觉着嘛，你跟他出来说一下嘛。老公来了之后是带孩子去看病了是吧？没有。不是，那不是应该去看完病再回家吗？家里的事还没处理完呢。那要是婆婆会觉得是猴子搬来的救兵，你知道吧？确实有搬救兵的嫌疑，干嘛不带孩子去看病啊？不是刚才跟你说了吗？我婆婆那个人挺强势的嘛，我就赶紧回去，这意思把这事摆平了以后再去嘛。让老公跟妈说2句好话，带着孩子咱走就是那样的。这个事儿别掉在那儿了。结果他没说话是吧？结果他没说话，我婆婆那个人嘛，就是只是说让他把我妈接来了。我当时一下我就哭了嘛，我又没做啥出格的事，你把我妈叫来有啥意思？你说这话，你听谁都可气吧，是吧？我就想着嘛，你可以站出来维护我一下嘛。其实当时的事确实也没有他说的那么的大，有点夸大其词呢。我有夸大其词，那是你太维护你妈了。到房间以后，我就和他大吵了嘛。我说你婚前对我那么好，那你婚后以后你判我2人了。我说你觉得这日子还能过下去吗？结果我一气之下嘛，我第一次和他吵架，我就离家了嘛。您离家是什么意思？我清静嘛。
我就没敢去我娘家嘛，我就去我朋友家里了。不是，您是自己走的还是带着孩子一起走的？我自己走的。我说你们家孩子你们自己管，我也不管了。啊！我就抱着那种心态，我就气得我当时没法控制自己的感情嘛。所以这事儿挺奇怪的啊，因为孩子发烧跟婆婆起了争执，结果这个事情发展到最后，老公也回来了，孩子的病也没看，媳妇儿还跑了。是吧？那你们家的孩子你都不管，你发烧感冒了你都不管，我管啥呀？哎呀，所以我看您的性格也挺暴的。离家出走的目的是什么？让他们家反省一下嘛。反省了吗？当时呢，他走了以后，我以为他去了他妈家。我能去我妈家吗？怎么不能去呢？我妈本来就不愿意嘛。我是生活过得一地鸡毛的，我去再跟我妈说。不急不急，您以为回了娘家啊？对对。然后呢，到娘家接去了。没去，为啥不去啊？我想着他去2天，有可能就回来了。哎呀，您的心是真大啊！结果2天之后呢？2天之后他没果然回来了。哎，你还是你了解他。还是我舔着脸回来的嘛？他把我的性格拿捏得死死的嘛。他肯定知道我会回来嘛。不是，这位先生，我问你个事儿，就是因为孩子病了，你也从外面被叫回了家了，甚至还要让娘家妈也来一趟。在那个时候，孩子去医院看病了吗？没看，就是你们扯出满天的云彩，就为这孩子病了，到最后这孩子这病没看，对吗？没看。然后，那我再问一下，你妻子当时离开家，她去她一朋友家了，她离开家那个瞬间，孩子还病着呢吗？当时是孩子发着烧，给还烧着呢，是吗？烧着药，烧已经好多了。好多了，你说这孩子是有多冤？你们一帮人拿我当一话茬，把这所有的热闹全整出来了，到最后我该病还病。行了，没事了，您接着聊吧。我离家他也没管我，我就自己一个人舔着脸回来，因为我走的时候孩子不是发烧嘛，我不放心孩子，我就回来了。回来以后我就对他说嘛，我就说你觉得咱俩这还能过下去吗？事情都到这种程度，我说你能过就过，不能过我们2个就各自安好吧。啊，他怎么回答？他说了这句话，我说你看着办吧，随便，怎样都行啊。他说了，我也没辙了。当时嘛，我也感觉到忍一忍吧，就算了。和婆婆的问题和我站不到统一战线上，我就想说，你教育子女的问题，你应该和我达成一个共识吧。但是我老公他也没有啊。行。您几个娃呀？我2个娃，那个大女儿26岁了，已经成家了。小儿子那个现在16岁，正在上学呢。他现在嘛，就是随着老公那个惯呢，他对我越来感觉到我说他啥，他啥也不听，对我越来越叛逆了。不是叛逆，因为你总在儿子面前唠里唠叨、啰啰嗦嗦，谁受得了？那我是妈，我不唠叨他，我不教育他，谁去教育？啊，好，这孩子现在怎么样？孩子现在就是在学校里和同学们打个架呀嘛，干什么的，越来越叛逆了。老师就给我打电话嘛，打电话以后，我儿子直接给我来一句：“我这学我不上了。”就开始逃学了，出去打工了，也不和我联系，也不跟家里说。儿子出去打工，您知道吗？不知道。那就我们可以视同为一个16岁的孩子离家出走。就是对。他出走了以后嘛，我就通过那个同学，我就打听到了嘛。他去外面打工了，我就对他说，我们2个去把他找回来吧。太小了嘛，人就像说，你说毕竟儿子现在马上又要升高3了嘛，这关键时刻他不能掉链子嘛，这不要不然孩子就毁了嘛。他这次听我的了，他和我一块开着车去找了，结果在我儿子那个地方等了2天2夜都没见儿子，没见着孩子嘛，也没办法，我们就回来了嘛。结果隔了几天吧，他儿子给打电话了嘛，爸，我不想在外面干了，外面干活挺辛苦的，我想回家。挺好，生活历练一下。我当时我的意见就是说，他要是再进这个家门，我就打断他的腿。我就说你就不用回来了，你觉得外面好，你就待在外面呗。他回来您就这么跟他说的？我就在他跟前说的，我说不让他进家门对，结果他和我的意见也没有达成。那当然应该是把孩子接回来了，谈一谈再送回学校啊。他接回来以后，那我也没有反对他回家，说嘴里就那么说嘛。不是你嘴里说不就代表你的态度吗？他回来了，我也没咋地，他提前给我打了预防针了嘛。他儿子回来以后，你要是再这样的话，我就彻底不管了。先生说的是吧？哎，这冷静啊。那我这个性格不行啊，但是孩子回来以后，我压制住了，
我还好，我压制住了。压制住了。啊，压制住了以后，结果回来以后，现在就是，他不是打工挣钱了嘛？啊。买了个手机嘛，躺在床上。出去了，离家出走了多久啊？3个月，回来带了个手机。带了个手机，多少钱的手机呢？我也没问。不是，为什么不问呢？我不想和他说话，因为我觉得他把我的心都伤的。我说你爸能管吗？你就让你爸管去，我管不了你，我就不管了。真是行。那就至少说明这孩子在外面3个月没饿着，没冻着，还给自己挣了一部手机。回来之后，这个有了手机怎么了？有了手机他就整天床上躺平了嘛，打游戏嘛。上学吗？没有，他走了以后我就给他办休学了嘛。哦。办了个休学以后，他那个直接躺平了。他回来以后就觉得外面挺辛苦的，我在家里可以享受享受了。整天那个玩手机啊，你把饭做好了，你让他吃饭嘛，不按时吃饭，不按时睡觉。现在就这么待着，儿子啊？其实呢，我和儿子已经沟通好了，儿子也想通了，准备到今年的那9月份去学校复学了啊，复学，这事儿不就过了吗？他现在那个意思是，孩子这个问题嘛，还是我的不对，前面和婆婆那个问题还是我的不对。那就是嘛，你见了孩子是什么态度？我见了孩子能是啥态度？哎，我嘴里说的，他不是我生的吗？我难道不爱吗？你不能整天见了他唠里唠叨，叫人听了烦都烦死了。你整天的唠里唠叨，说个不行。现在还说？还说。但是我这个人嘛，就是这样的。我觉得我不说，他不知道嘛。我严厉一点，我管你，我是为了你，我不是害你嘛。做妈的哪能害你呢？那婆婆也是为了你们这个小家好啊，哪是为了害你们呀？哪是为了我们这个小家好啊？如果你自己那是为了孩子好吗？好。您结婚27年挣过钱吗？基本上就是做的小零活。家里主要靠谁啊？主要靠我老公。哦，主要靠老公哈。这老公对你怎么样？他到那个所谓的朋友面前嘛，比对我这个老婆还好。就是那一次他朋友借钱嘛，他还好，他那次对我打招呼了。你跟我说了，我就给你点建议。我就说那个人不能借。我说那个人在村里那个名声不好，那有借无还的那种啊。他就说我都给朋友撂出去一句话了，你让我不借，我这脸面往哪放？我跟你说了，我是看得起你，跟你说。我说那钱是你挣的，你爱给你给我说啥呢？我就那他把钱借出去了，借出去以后嘛，我就天天为了这个钱嘛，我就说给你了吗？你要上了吗？我就问他。他明明知道我借出的钱到现在没有要回来，他整天的问你的钱回来了吗？要回来吗？天天说。借出去数额多大？也不多，就是1万块钱吧。这钱借了几年？7年了吧？还打算要吗？我说嘛，我就说那个事慢慢要。我就说你要嘛，你不要不是你好的。大姐是这样，多少给别人一点尊重。我知道在您家，我也没不尊重他呀，因为你不断的打断赵川跟你丈夫之间的对话。因为我觉得他说的不对嘛。我跟您说，得尊重别人的话语权。你说话的时候我没打断你，对吗？来，你接着说啊。7年打不打算要？打算要。行，这哥们儿是哥们儿吗？哎呀，现在说也算是吧。咱把面子往咔嚓一抹，揣在裤子兜里面。对，你跟我说一句话，您觉得这是朋友吗？应该现在不是了，打电话他又不接。这钱还打算要吗？要回来的希望不大了。其实说白了就是也觉得这事儿自己做的不对啊，对。但是如果人家老说，你也觉得没面子，烦得很。就是烦得很。行，这不能认定为说对朋友比对你好。你说这个借出去的钱吧，那是钱，毕竟是身外之物吧。啊，对。那比起我这个人的身体生命，我感觉你很重要吧？那当然重要。那如果就说我得病了，你朋友让你去机场接他，你选择哪一样？不是，看您得什么病？重感冒呀，已经快到40度了。哦，高烧40度了。然后呢？然后他那个朋友就打电话嘛，就说你来机场接我一下嘛。他那个反正就说啊，没事，你等着，你飞机落地我就到了。啊，头也不回就走了。这事儿解释。那就是当时我朋友家里他是出了件事，我跟他说你先喝点药。我说了吗？你喝药解决了的话，我就喝药了呀。我干嘛？就是感冒发烧，喝点药难道不行吗？那是高烧。去医院了吗？最后去了。他接朋友回来去的，已经3-4个小时以后了。回来以后3-4个小时。就是。之后3个多。之后我就上鼻呼了嘛。睡着了，他把我弄医院去了。当时人家医生就说，
你这咋么这么操心呢？老婆都到这个程你才送来。所以这件事儿您过意不去是吧？过意不去，我心里觉得特委屈。我当时走的时候，他人也很正常。那这个事又急，我就走去接朋友了。多急的事儿！他母亲住院了，没人。行，这事儿特伤心是吧？特伤心，是我的生命都不顾了，我在你心中的位置都不如别人呀。我能问几个问题吗？可以。20多年，你觉得这个男人疼你吗？没结婚前疼我，结了婚以后不疼我了。啊，是感觉是吧？我就这么认为的。哎，我们看一件事儿特别有意思啊，就是结婚20多年，如果一个老公从来不疼自己的妻子，那么20多年就会有一种习惯性的思维，反正他是不疼我的，反正他是不管我的。我感冒，我自己弄点退烧药吃了就行了，我可以自己照顾我自己。为什么在这个事儿上你的反应那么大？不是，我都觉着嘛，我跟着你别觉着。这个事儿你讲完之后，你知道我的感受是什么吗？我的感受好像平常在家里还挺受宠爱的，至少在这个家里好像婆婆如果是老大的话，您至少是老2。我不知道排不上。那您排第几啊？最底层吧。啊，行，听明白了。你老婆有什么缺点？其实她没有什么大的缺点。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总爱唠里唠叨啊，把以前的事过来过去，反反复复的在你跟前一说。翻旧账。翻旧账，经常这样。那你老婆有什么优点？优点我还没有看出来有多大的优点。那你怎么跟人过了20多年呢？因为那就是那孩子也大了，慢慢过吧。下面的问题慎重回答。如果再选一次的话，你还娶她吗？我娶她。那么嘴碎的一个女人，娶她干嘛呀？因为当时没有她，那许多事上说，我还有点那啥的，不说了。还有感情，该您回答了。嫁不嫁他？说不上来。确定说不上来？确定。好，挺好的。我要问的问题没有了，那到底这个婚姻里面出现了什么样的问题呢？我们听听老师们的意见，好不好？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有一个问题想问大姐，大姐，你这吵了架都不敢回娘家，那你离了婚去哪儿啊？自己养活自己呗。啊，都想好退路了是吗？那你离了婚以后，你不自己养活自己，还靠别人养活吗？但是我没有看到你们这个婚姻马上就要走向破裂了，恰恰相反，我看到的是爱情的样子。那不是，您先听我说完。那样，我不觉着。对，他感觉他没受委屈，我觉着我受委屈了。您先别着急，为什么我会说我看到的是爱情的样子？如果这段婚姻当中你的抱怨、你的愤恨都已经持续了27年的话，我们换做一个正常人的思维，你是不是应该用最快的速度逃离？你哪有力气去吵27年？那个时候孩子小嘛。哦，现在孩子长大了。对，长大了可以逃。就是。好，这也是您的一个说法哈。我承认你情绪已经积压很久了，就是在这段婚姻当中，为什么我刚才说爱情还在，但是你为什么会有情绪，是因为你找不到被爱的感觉。这个被爱的感觉，大哥你没有给到位，所以他现在表达的是焦虑。你们现在这个状态其实是一个稳定的状态，但是你看不到希望。你只要相信一点，他对你是爱的，你只要相信他是想对你好的，包括人大哥刚才说再有一次机会还会娶你，你选择的是我犹豫，你犹豫什么？其实你一点也不犹豫的，你觉得还要嫁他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为什么不相信他本身就是好的呢？给他一点希望，你们现在的婚姻不就能解决问题，也把情绪放下吗？胡大姐今年多大岁数？48岁了。想让儿子回学校念书吗？想啊。你跟孩子说完了之后，孩子愿意吗？那是他爸给他说。就问这件事儿上，让孩子回学校念书这件事儿上，谁做了有用的事儿？老公。他做的比咱们做的怎么样？好啊。我跟你说啊，特别严肃的跟你交流一件事儿，你不要因为孩子学习不好，你就去把他完全否定。女儿出嫁了，这个咱们去修补关系是慢慢的事儿。婆婆岁数大了，咱们这个修补关系27年了，你要特别突然的上去修补关系，你再把公婆吓着。但是咱们家儿子16，
你作为他的妈妈，你要跟他修补关系，先从认可他的一个长处开始，好吗？好，谢谢老师。其实你自己和我们的感受是一样的，咱家这老公是真不错。你刚才用了一个词儿，我20多年了，我一再的忍让，对吧？和婆婆的关系，和孩子的关系，和我生病了你不陪我看病，你去机场接朋友的这种不愉快当中，你在忍让。其实，女士，你这个词儿用的不对，不是在忍，而是我们生活就是这样，你应该接受。谁家没点婆媳矛盾呀？谁家老公没有点粗心大意的时候？你去到处问问你的朋友们、亲戚们，谁家没点鸡毛蒜皮的小事儿？你家和别人家一样啊，我没听出来哪里不一样。如果非要说你家不一样，嘿，你这老公还挺能包容的。比别人家老公做的还稍微好一点。我们遇到了问题，用积极的心态去解决、去面对，就能找到光明。我倒是劝你一句啊，你老公说你20多年唠唠叨叨，我认为最近几年他应该是唠叨到了一个顶峰了。对，是不是？就是。你有没有思考过原因啊？有没有想过为什么这20多年了，应该慢慢脾气越来越好？你们磨合这么多年了，对吧？孩子也大了，他咋就脾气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唠叨？他越来越大的脾气就是他慢慢觉得生活是失控的。女儿大了嫁人了，妈管不了了；儿子青春期叛逆，妈管不了了；自己快50岁了，感觉容颜也不如年轻的时候了。她的生活越来越觉得失控，加上这个年龄段女性有的一些激素变化，她不就今天这个样子了吗？你怎么就没动动脑筋啊？让你老婆找点属于她自己的快乐行不行啊？她的这半生就是围着你们这个家庭转，老公、孩子、公婆、麻烦，这个是不是？现在孩子也大了，找找自己的兴趣爱好，不要天天围着整个家转，找找你和老公之间的爱好。不要满脑子就是你那青春叛逆期的孩子，他不就能有点亮色了吗？生活他就不成天沉浸在那个唠叨当中了呀。大姐，我们从今天开始不要沉浸在家庭的琐事当中，去关注一下你自己内心的喜好，哪怕你出去交朋友、唱唱歌、跳跳舞。我希望你们50岁以后，孩子都长大以后，能够重新找到你们爱情的样子，也找到女士你自己生活的亮色，好吧？好的。约着去旅个行啊，然后约着去你们俩看个电影啊，他就不唠叨了。咱用点方法啊，别光一味的包容和忍让，用方法走好以后的路啊！希望你们幸福。雷先生，你是一直对他包容忍让吗？对。对什么呀？他和你的母亲发生矛盾的时候，你向着谁？这不能说是向着谁，我的意思是我是一个中间人。中间人，对，是吧？他是这么做的吗？我没感觉到，我感觉到他偏向他妈妈，不袒护我。这是第一。为什么你感受到的和你老婆感受到的不一样呢？第二，朋友那个借钱这事儿你错了吧？事实证明错了。你有跟他道歉吗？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但是钱没要回来，他每次都说我挣的钱我可以对呀，自由分配。所以说你没有表示歉意呀，这是我挣的钱，因为你根本就没准备跟他道歉嘛，之前你也没准备跟他商量啊。他发高烧的时候，你去接那个朋友，他都烧晕了，哪件事情更重要？当时我走的时候，他还好，就是39度嘛。39度难道不高吗？这件事情你当然做的不对。你想想看，你有这个时间去和朋友交际，你有这份心去放心的奔自己的事业，都是谁在家里？是他。他很简单的，他在家里什么样，在舞台上就是什么样，对不对？你不能说你说吧，你念旧账吧，然后我不回应，我不改，这不叫包容，这叫冷漠。所以他需要的是一份热情，是沟通，真正的去理解他。前头几位老师说的已经够多的，我只给你一个建议，多跟老公沟通，不是唠叨，好不好？多知道一些新鲜的事情，和他去聊天，就这样。谢谢曲总，谢谢老师。来，帮帮团的老师们。大姐，你在小片中说这个过不下去了，太累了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跟您在一起生活的人，他们更累呢？
所以广电帮帮团的建议就是，其实我觉得您还真正爱您的家人的话，管住嘴，迈开腿，停止无休止的唠叨，走出去找朋友聊聊天，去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如果说还有一些想不开的时候，我建议您多跟女儿多沟通，多取经，好好的。谢谢。谢谢啊。有一个问题，我就请您反思一下。现在还有多少家庭在妻子40多岁接近50岁的时候，突然说老公你要关怀我啊，我这家庭不幸福了，我要跟你闹离婚了，然后这个老公还特别配合的说你怎么闹我就陪着你闹。这种家庭你见得多吗？反正我这个家庭的情况，我不知道别人家庭上，我感觉我就是这样的。没错，你的感觉是对的呀。我们没有办法改变你的感觉，就跟你儿子说我妈太凶了，我不愿意跟她交流，一个意思。你发现你做的所有事情在情绪过后永远达不到你的目的。知道什么是目的吗？我想让孩子上学读书，孩子去上学好好读书了是个目的，孩子发烧给孩子看病是目的，不是就此而跟婆婆大吵一架，然后自己再离家出走，彰显自己在这个家庭的家庭地位。你犯的错就是这样，其他的我就不说了。我们认定这算一个幸福之家，至少我们在这个家庭当中看到了一些幸福该有的样子，有争吵，有不快，但是家向着一个幸福的方向在走。一会儿借钱的事儿道个歉，接朋友的事儿道个歉，就这事儿道歉我就说都亏得很。为什么？一个40多岁的女人自己发烧了不知道照顾自己，还靠别人，这想法就是错的。那能错吗？你傻呀！我嫁他我不是让他照顾我吗？你傻呀！靠墙倒不倒啊？这都靠了大半辈子了，所以心里难受啊，预期太高啊。你那个时候给自己吃了个药，不行啊，你让自己不难受啊，你等他等3、4个小时啊，这不是自己难受吗？这个事儿道个歉，面子不重要啊，幸福才重要啊。口舌之快不重要哈，幸福才重要哈。让我们一起进入会生活选广电真情60秒。刚才我听了各位老师对我那个婚姻的建议和那个剖析吧，我感觉到那个我们毕竟是自由恋爱，还是有一定感情基础的。我想着人没有完人嘛，只看到对方的缺点而忽略了自己存在的问题。我想借这次我们两个把那个自身的问题正视一下，把我们的婚姻关系再捋一下。毕竟我们已经风风雨雨走过27年了，我想着要结束这段关系，我心里还真的很纠结。应了那句话吧，婚姻不易，且行且珍惜吧。我在生活中是一个不爱多说话的人，但是对你来说，你只要做到以后不要太多的唠唠叨叨就行了。所以你说，你就留给人家10秒，人家想说点贴心的话，你上来先做一段报告，何必呢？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于老师来预测一下，应该都会出来吧？同意，会都出来。看看他们作何选择吧，请开门。我坚定。以后的话，我尽量轻一点，再不借钱了。我以后也会改掉我唠叨的毛病。来，见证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谢谢您，请回吧，祝你们幸福。谢谢各位老师，谢谢主持人。请回，请回，请回。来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我觉得他从来没把我当做他的男朋友，什么事情都不和我说，在他心里我可能就是个摆设。他多虑了，我就是这样的人，从小到大都很独立，在恋爱中彼此相互不麻烦才是最好的相处方式。我只是单纯的想对他好，可是他总把我置身事外，我感觉我们之间越来越生疏了。他就是矫情，也不懂得换位思考，还总是跟我争论对与错，有时候我也会觉得很烦，很心累。来，有请这对情侣，有请。
男嘉宾小董22岁，来自湖北学生；女嘉宾小谢20岁，来自湖南学生。有请2位，有请。不是你们这什么专业的？篮球、模特？我们是服装专业的。啊，服装专业的，对，这么高啊？同班同学？对，是的。谈了1年？啊，1年多，对。大姐，我们现在大3快大4了。怎么了？今天为什么来？是这样的，因为我感觉在认识这1年多嘛，我感觉很多时候他并没有把我当做他男朋友，而且问他一些关于未来毕业后的规划，他也没有告诉我就是他的想法。我就跟他说，就说我以后毕业想去像南京啊、杭州啊、上海这些城市啊，因为那边的话跟我们这个专业比较契合，因为我们偏时尚一点嘛，然后我就想去那边工作机会多一些。然后我就问他怎么想，然后他也没有说出什么，然后我就以为他还是比较愿意跟我去嘛。但实际上呢，他其实不是这样想的。寒假时候我跟他去旅游嘛，去他城市那边旅游，然后当时想着要去拜访一下父母嘛，见一面嘛，但他就非常抵触，就是用各种理由去搪塞我，就感觉好像没有跟他父母提过我，他没有把我太当回事。哎，没提不代表不当回事儿。姑娘怎么那么冷静地站在那儿？因为我觉得他就是在无理取闹。我之前没有跟我父母讲过我在谈恋爱这个事情，因为我觉得我们2个就是还没有稳定下来嘛，还是不能够去见家长。他那天到我家附近了，他突然间跟我讲说要去见我父母，那我突然间带个男朋友回家，那我父母会不会就非常的惊讶？我觉得他一点都不尊重我，不尊重我的家人。觉得有点唐突是吧？太唐突了。你这是尊重我吗？勉强说让我见见你的姐姐，还是通过打视频的方式，也没有说让我线下见一下面嘛。打视频的时候，他姐姐就问我说，他现在正在考研，考研可能要考回湖南嘛，以后就业也是去他老家，就湖南那边工作。他问我是不是到时候跟他一起怎么样的。然后这个时候我才知道，原来他已经有计划了未来规划，但他没有跟我提过他考研。然后我就觉得他真的有把我当回事吗？这种事情都不愿意跟我说。那我之前不是早就跟你说过吗？我说我想回家，是你自己没有当回事儿。而且考研它本来就是一个不确定的事情，就是我能不能考上都还另说呢。而且当时我姐姐就是的确就是有事儿，没有办法线下见面啊，我带你打视频不就可以了吗？而且我跟我姐姐关系就是非常的好，我觉得愿意带她见我姐姐，就说明我已经就是对她很上心了。我不懂她还在生气什么。她生气的可能不是见不见姐姐吧，而是在外人的嘴里听到了关于你未来规划的一些消息吧。那我觉得考研的事情是我自己的个人规划，只要等考上或者没考上，结果出来之后再去商量这个事情。你现在不管怎么商量，都是一个未知数啊。你起码你可以把你考研这个事情跟我说一说嘛。你说我肯定是支持你嘛，但是呢，你隐瞒我，是吧？有点算是欺骗我了。理解，这个是让你心里不舒服的。还有什么？我觉得还有很多事情也能证明说他就是心里没有我的存在。就像平常发朋友圈，每次出去玩都是我要求说要拍合照嘛，但是他每次都很少会主动说提拍，等到拍了之后嘛，都是一般我发朋友圈会发我们的合照，他就几乎不会发，就是朋友圈里面是完全见不到我的存在，感觉他好像就故意去把我藏起来了。我平常就是一个不太爱发朋友圈的人，而且我微信里面都是一些工作的伙伴，然后还有学校的领导、老师，还有我的家长。像我之前也说过了，我没有跟我家里面讲过我谈恋爱这个事情。如果我到时候去屏蔽我的家里人，他肯定又会多想，所以我干脆就不发呀。而且我觉得谈恋爱不是我们2个自己的事情吗？为什么非得要去发朋友圈去秀恩爱呢？你是多没安全感啊，小子！我是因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他很多事情不愿意跟我说，我都不知道他心里怎么想啊，你知道吗？我感觉他心里有自己的小算盘，所以我也挺感慨的啊。时代发展的特别快，过去以这样描述出现的都是站在这边的女生，在情感关系当中，现在以这样的状态出现的，就居然倒了个边儿。行，听明白了，没安全感，继续。然后在前段时间嘛，他当时他身体出了点问题嘛，就是得了肠胃炎，就是因为他工作压力大，加上饮食可能有点不规律，然后他就直接住院了。他当时还骗我说什么他要外出工作，然后我还是比较信任他，我就说行，那你出去要注意安全什么的。但实际上没有，他其实在医院里面在打点滴。然后这个事情我还是通过他室友才知道的，他故意不跟我说这个事情。哎，你怎么那么愿意宅呢？你就别跟他谈了吧，我觉得这个就有点让我想不通了。这个事情其实就是在我看来，就是我也是为了他好，我是因为在乎他，所以我才不跟他讲的。啊，这个我们怎么理解呢？因为我当时住院，其实肠胃炎它根本就不是什么大病，
就是住院也是因为医生跟我说，为了方便打点滴，不用学校和医院两头跑。那段时间我们课程很多，也很忙。我知道如果我跟他讲了的话，他肯定就会请假过来照顾我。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，所以我才不愿意去告诉他。而且就是我跟他讲，我因为就是压力大，然后吃饭不规律住院，他肯定又会过来讲我，然后劈头盖脸给我一顿说，所以我才不愿意跟他讲。而且到后来他不是还是知道了嘛？知道之后他就请了假过来照顾我。他当时过来的时候，其实我心里面是很感动的，我也很开心他愿意过来照顾我。但是他到医院，我当时还打着点滴呢，他过来劈头盖脸给我一顿数落，然后就说我不在乎他，然后不把他当男朋友，什么事情都瞒着他。那我不就是恰恰因为在乎他，我不愿意就是他因为我的事情，然后去耽误太多的学习，所以我才不愿意去跟他讲的嘛。好，人生太有意思了，不知道刚才那大姐在不在听啊？肠胃炎打点滴了，我都不通知你。那个时候发了烧你就不能走，我自己药都不能吃。哎呀，真是感慨。这个解释能过吗？他说我什么？当时学习是吧？但是你都不告诉我呀！我当时请假来还是因为担心你啊，是吧？就是关心则乱嘛。其实当时他是因为那个吃饭不规律，那为什么呢？是因为这个学期我们要上一个绘图课，而那个绘图呢，用手机啊、iPad 啊，他是画不了的，他只能用电脑绘图。但当时他是没有买电脑嘛，然后呢，他又不想跟父母说我要买一款电脑啊，课余时间他就疯狂去兼职，周末也是去忙着兼职，就导致他每天就可能要忙到晚上10点多、11点钟才能回来休息。然后第二天呢，还有早课呀什么，就几乎每天就被排满了，导致他可能吃饭啊没有那么多时间啊，就没有吃。然后呢，因为我知道他这段时间很忙，然后我就问他你为什么忙，他不告诉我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很生气嘛，就说你到底是在干嘛？他才承认说我是因为我在攒钱买电脑。我说你可以跟我说嘛，我可以去资助你啊，或实在不行我借你钱是吧？你先买电脑，你不要把自己搞那么累嘛，你搞那么累我很心疼你啊，是吧？他不愿意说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跟他转账他不收，然后就跟他有点吵架了，他就不想跟我吵，他就直接不理我了，甚至把我拉黑了。我真的心里很委屈，我是为了他好，但是他不愿意领情，你知道吗？我弱弱的问一个问题啊。好，你跟他谈了1年多了，对，他的性格你也应该了解呀，都不愿意跟他父母伸手，这么独立的一个女孩，生病了都他干嘛要跟你伸手呢？但我觉得谈恋爱的2个人嘛，应该相濡以沫，互相帮忙，对吧？就觉得我们俩现在是一个人了，是吧？女生是觉得我们是独立的2个人，是吧？是的，我觉得我谈恋爱是谈恋爱，生活是生活，它不能混为一谈。好的，还有吗？然后我觉得还有一些事情，他其实也不太尊重我啊，就是像上个学期我外出实习了，我整个学期几乎都不在学校里面，他干什么事情我更加不知道了。有一次他搞了个校际活动嘛，他结束了，他就跟他的一些同学啊或者一些学弟学妹就聚餐嘛，他跟一个学弟，好，他2个人他们就对着喝酒，然后他一个人跟那个学弟喝了1整箱酒，他喝得醉醺醺的。等到他回宿舍知道吗，就有点耍酒疯什么的，然后他还是舍友跟我说让我去管管他，说有点喝太多了嘛，然后我才知道原来他去外面喝这么多酒都不告诉我。我真的觉得他真的有把我当回事吗？你内心真的有我吗？那我还得实时跟他报备嘛。当时本来活动结束之后，因为我是负责人嘛，所以我就拉着就是大家说提议出去聚一聚。我喝的多一点怎么了？我也自己心里面有数啊，我又不是傻子，是个人我就跟他出去喝酒，而且也没有说耍酒疯吧，就是大家喝了酒跟舍友开点玩笑，他非得生气。那我没有自己的生活嘛？那我就什么事情都得要实时跟他报备嘛。可以有自己的生活，少饮酒。我也没有经常出去喝酒，影响健康。就是偶尔出去没别的，就是担心你的健康。那我觉得他就是想要来控制我，就非得要我什么事儿都跟他报备，然后征求他的同意之后我才能够去做。那我不跟他讲，不就是因为他就是不会同意我去，所以我才不愿意跟他讲。我觉得他就是打着关心的旗号，想要来控制我的生活。我觉得我的生活不只是有谈恋爱，我还有其他的自己的社交圈子。说喝酒，我就想到还有一次他外出有一个活动嘛，他们那个活动需要去开车，但他没有驾照不会开车嘛，然后他就找到一个学长，然后那个学长呢大一的时候追过他，好吧，就帮忙嘛，帮了嘛，对吧？人家还专门请假花了几个小时去来帮他忙，帮完之后他就请人吃饭，又喝醉了。你觉得这好吗？又不跟我说，他很多事情都不愿意跟我说，知道吗？我真的心里没谱，他到底是怎么想的？而且人家是喜欢你，好吗？虽然你不喜欢人家，但人家对你有感情啊，是不是？如果人家喝多了，那我跟他都是多久之前的事情了？都大一了，都过去这么久了。而且我跟那个学长，我们之前就是已经讲得很清楚了，现在就是以朋友的身份在相处。难道你表白失败之后，你就必须要当仇人了吗？你就不能跟人家来往了吗？而且当时在那边我不做解释啊，解释不通。我特别好奇的是，
听你男朋友讲，就是所有的事儿你都不太愿意跟他分享，这是为什么？因为他不会让我去。哎，喜欢他吗？肯定喜欢啊。还想继续谈吗？肯定还是想谈的。这个男生有什么优点吸引你啊？他还是对我很好的，就是特别的上心，也有去考虑我们的未来。我觉得这一点我还是比较感动的。但是我不喜欢他管的太多了。可是他考虑你的未来也好，对你上心也好，在你这儿不就是叫管得多吗？这哪里是优点呢？处理方式有问题，我觉得他的心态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他的处理方式是有问题的。所谓他的心态没有问题，就是他对你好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他对你好的方法是让你觉得有问题的。是的。他有什么吸引你的？就是他整个人，他是热爱生活的。就算他工作很忙啊，有时候很辛苦，但是他也会出去玩一下，放松一下嘛。然后有时候也会通过兼职，然后给自己买些东西啊，也会给我买嘛。然后呢，他自己对他朋友啊都很上心，比如说朋友有困难，他都会主动去帮忙，很热心嘛。所以我觉得这些我都很欣赏。好，那你今天来到底干啥？就是处理我们之间的矛盾。我觉得他对我不够坦诚，一直就心里都觉得不太，觉得没有那么你是不是不确定他爱不爱你呀？有一点点，我来帮你问问啊。好吧。打今儿起，你爱考湖南的研究生考湖南的，你爱考湖北的考湖北的，我也不问，我不需要知道，对吧？我们俩谈着恋爱就行了，对不对？我尊重你的空间，行还是不行？行。异地恋什么都可以哈。我是能够接受异地恋的，我觉得他就是我接受不了哎。打今儿起，你爱点滴不点滴的，你只要给我报平安，我知道你活着就行，行还是不行？这不是这个男生的方法问题。亲密关系，我就是想亲近，我就是想知道你在干嘛，对不对？你一直在说他的方法不对，你的方法就真的好吗，姑娘？为什么这么抗拒呢？你给我的感觉是在我的生活里，这个男人是可有可无的一个。我需要他的时候，他能出现，他是我的男朋友；我不需要他的时候，那我有我自己的一套体系，我来自圆其说。男生，你是不是这个感觉特别明显？是的，因为感觉他很多时候说了没有我的存在感，然后有困难他也不会找我帮忙，他宁可去找他的舍友嘛，或以及其他朋友，他哪怕商量一下，是不是都好？对呀。就算我跟他讲了，他也不会就是像他所说的，就是完全尊重我的决定。但之前买电脑那个事情，他当时知道了之后，不是就给我转账嘛？给我转账，我就不想收他的。我说我要是急着买的话，我就会去跟我父母讲，让我父母给我这个钱，我肯定不会去收你这个钱的。然后他就非不听，他就非要给我转钱，让我收了他的钱。他就觉得他是我的男朋友，这是他该为我付出的。但是在我看来，就是不是这么想的呀？你想的是他在通过这种方式占地盘，是吧？是的。好了，那应该怎么办呢？这段关系老师们又是怎么看的呢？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首先特别想问问女孩子啊，你和妈妈之间的从小到大的这个关系是那种无话不说的关系吗？不是的，就是我从小我父母就是特别忙，经常外出工作，所以我从小是跟我姐姐一起长大的，然后也不会特别的管束我家里面。是不管你还是不关心你？不会特别的关心我，我做什么选择他们都是支持的。是支持的还是没关系？没关系吧。所以你看，同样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事情的表象，但它背后的逻辑却有可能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在你们刚才的这个讲述当中，我能够看到两个关键词。第一个关键词是男孩子一直要的存在感，还有一个就是你要的独立。我们一个一个说啊，先说你的存在感。其实在恋爱关系当中的存在感，要的是他的付出是被你需要的，他的付出是被你周围关系认可的。你没有给他需要，你也并不认可，你周围的关系甚至都不知道。第二个就是独立。为什么我刚刚会问到你和妈妈之间的关系怎么样？我看到你的独立背后啊，是你在独立的长大，独立的成熟，能不开口就不开口。你的家庭当中并没有给你太多的认可与支持，你要去证明我是可以的。但是我刚才在听男孩子讲的过程当中，我觉得你应该生活的这个家庭是一个容错空间比较大的家庭，就是你可以失败，我可以走着看，那有机会我就去看看呗，大不了我再回来呗，我去哪儿都可以。你认为亲密关系就应该是我中有你，你中有我，你能容错，然后我也能和你贴近，我们之间是一种结盟与捆绑。
所以他的诉求和你的诉求是不一样的。你们从最开始相互吸引的东西，其实都是自己身上缺的。他需要的是从原生家庭当中很好的剥离出来，完成自己的独立。你缺失的是家人之间亲密关系的那种捆绑与温情。但是我说句实话啊，女孩子，我不知道在你这么冷淡甚至冷静的背后，是延迟的热情，还是真正意义上的冷淡。如果是冷淡的话，这个可能会是将来困顿你们很久的问题，也有可能会导致你们分道扬镳的那个问题。如果是延迟的热情的话，那么你们之间的这个感情问题是可以解决得了的。小谢，你觉得独立和不管不顾是一回事吗？你比如说，我要跟我一个学弟喝酒，我不会有什么过火的行为，但是我喝酒会很晚，我跟你说一声，你反对我会去，你不反对我也会去，我安全我会告诉你。这个是我自己拿了个主意，这叫独立。什么叫不管不顾？我连说都不跟你说，跟你说一声都是多余，你担心是吧？活该，这叫不管不顾。你是独立还是不管不顾？我没弄明白。我觉得我是独立。你觉得你是独立，就是你好多事情我连告诉你都多余是吧？不是的。你看啊，还有就是我觉得独立是不是就没得商量？你比如说你要留在江浙沪，我要回湖南，我呢最起码得跟你说清楚，说清楚之后，我可以选择为你我要不要改变我将来的道路和规划，这个我能独立选择，这个叫独立。我以后要回家的啊，然后不商量了，你觉得这叫不管不顾，这还叫独立？所以我老觉得我们是不是混淆了一个概念？咱能有些事儿跟他说明白吗？哪怕咱们最后自己拿主意告诉人家一声，也是对人家一尊重。但是我到后来，我跟他讲了这个事情之后，我跟他讲，我说如果我没有考上的话，我愿意跟他一起出去试一试，但是考上了的话，我就是得回湖南。我觉得我已经做出让步了呀。啊，你说明白了，然后呢？他就一直就纠结，我没有主动跟他说。您是不是期待一个愿意跟您走的人？就是以后嘛，未来。对啊，我觉得谈恋爱他可是有自己的方向。你如果需要一个跟你走的女孩，你现在的女朋友可有自己的方向，所以你要的那个人可能不是对面这个人。你带着这种期待，你跟他恋爱，他觉得麻烦，你觉得委屈，他会一直麻烦下去，你会一直委屈下去。我可以摆明了告诉你，他不合适。这俩人谈恋爱吧，都用彼此喜欢的方式相处，或者能磨合出来一个一致的方式相处，这才是一个好的爱情啊。你俩我觉得磨合不出来哎。他要的这个阶段的感情就是我们彼此独立，你不要影响我的发展和我的社交，我也不需要你来给我更多的照顾和呵护。我对你有好感有喜欢，我们就用这一小部分的温度来维持关系就行了。我生病我可以自己照顾自己，我不给你添麻烦啊，你也别什么不工作了跑来照顾我，我不需要。他就写着3个字脑门上，不需要。姑娘说实话，我觉得一个20岁的姑娘，如果是在一段热烈的爱情当中，她就是应该燃烧释放。我觉得你没有，你没有是因为你性格独立，不想拥有太亲密的关系，还是说你不够那么爱他，你要自己去感觉。至少我听起来你并不爱他，不符合一个热恋期间女孩子的状态。是我们不提倡恋爱脑，但是该热烈的时候就应该热烈啊。如果没有热烈是为啥呀？是我们心里有创伤，还是说这个男人我不够爱？但是如果他就是尊重我的决定让我去的话，我肯定是愿意主动跟他讲的。但是他每次他都会找一些理由。你为什么要去啊？你为啥不带上他去啊？因为他当时不在学校，就是没有办法过来。你都不告诉他，他能跟你去吗？当时我在外面实习，离我们这边比较远。如果他告诉你，你会让他去吗？我还是比较尊重他的想法的。我真的听起来，这个男生真的是在一段热烈的爱情当中，他很在意你，而你的冷静让我觉得你并没有那么在意这段关系，这就是我的感受。我是觉得2个人不合适啊，男生，但是你要接受
这种冷冷的、很理智的、很独立的状态，那你就继续受这罪呗。反正我是觉得没必要。我倒是劝姑娘啊，其实爱情有很多种，那最适合自己的，让自己最轻松快乐的，就是好的爱情。如果你在这个阶段就想保持冷静和那么清晰的界限，我不麻烦你，我没有那么多需求，你就不要找他，那就是彼此折磨。你也觉得很烦呀，他老折腾你啊，老嫌你这个嫌你那个呀，那何必这么拖着彼此难受呢？你就大大方方考你的研，回你的老家，让他去寻找和他一样热烈的姑娘，不好吗？我们彼此祝福。当然，我相信你们现在分不开啊，但是未来的方向一定是这样的。谢谢。女生谈过一场奋不顾身的恋爱吗？没有。哦，这是初恋？对，他是我初恋。哦，但这是初恋的味道吗？你有想过这个问题吗？其实你给我一种感受啊，这种感受也许是他的感觉，就是你总是在有所保留，你总是在保持一个自己撤退的时候也不会损失太多，因为你在朋友圈里头他没有存在，你的父母面前他也没有存在，你可以自由的安排自己的生活，不太考虑他的感受。那他身上有什么点吸引你呢？你能告诉我吗？他非常的阳光，然后做事非常的认真，长得帅。对，这些都给你一种什么呢？一种安全感，包括他对你的好，这都是你希望汲取的一些营养。可能你周围的那些人，或者曾经向你表白过那人，没有这样的东西，但你觉得他仍不完美，因为他没有触动你的感觉，他无法让你情不自禁，他无法让你全身心的投入，你放不开在这段感情里头。有没有这段感觉？有。对，但你也不知道说，他不错呀，我为什么放不开呢？这就是感觉没有到，你真正憧憬的那段恋情没有来，他不是，但他也不错，也很优秀，所以说暂时先这么处着吧，保持距离。这么想的话，其实就蛮自私的，这就是对他的不尊重，对他这份爱不尊重。男生一定是爱他的，对，愿意为他做所有，但是好像就敲不开那扇门，对，没有钥匙。这不怪你，就是你们在可能是错误的时间发生了这样的一种情愫，因为你们是互有好感的，但它无法变成真正的爱情。一场没有未来的爱情，有所保留的爱情，坚持下去有意义吗？我不看好，就这样。谢谢曲总。帮帮团老师，作为广电帮帮团呢，我想跟男孩说啊，就是在这段关系中，你别总做感动自己的事儿。你做的那些事儿，其实他不太需要。其实我听了他的成长经历哈，这个女孩我挺心疼你的，因为我觉得在你的心里，你的家不是你的退路，但是在他跟你相处的过程中，他觉得你也不是。他的成长经历必须让他时刻保持清醒，他要为自己谋出路，他才是自己的退路。所以我觉得在这段感情当中啊，就是用一个现在流行的词儿，就是你们两个没有对齐颗粒度。所以我觉得其实女孩你就是为自己考虑好，为自己打算好，走好自己的路。男孩你挺好的，只不过就是不太适合。广电帮帮团，其实我想对女孩说，我希望你能明白，爱情里最锋刃的刀不是争吵，而是隐瞒和欺骗。当然，我也觉得你的隐瞒的多，欺骗的少。但是你要知道，一次的隐瞒只需1秒，但是信任的城堡一旦出现了裂痕，日积月累，它会瞬间崩塌。然而，你要重新建立信任的话，它却是一个漫漫的长路。所以，我不管你有多独立，你既然选择了他作为你的男朋友，你们的状态就是携手前行。那这个时候真正需要的是你们要同步。我真的希望你坦诚相待，即使会有矛盾，会有冲突，加油。听迷糊了是吧？没有没有，大家告诉你们的，就是你们俩的这段恋爱关系会很艰难，因为你要付出很多，他也要打开他内心的那扇窗户，亮给你。一会儿啊，好好说，想想他需要的是什么。他需要你的是时间，是耐心，是慢慢的接纳。你去想，
让我们一起进入会生活选广电真情60秒。我知道你过去的一些经历让你变得现在如此坚强，但是我觉得吧，没有哪个人是愿意这样如此坚强，因为你的过去经历让你不敢去对别人敞开心房。但是我是愿意去接纳你的，我是很心疼你的，我愿意能够在你困难、在你很痛苦的时候，我去帮助你、去安慰你。因为每个人，我觉得感情就是这样的，互帮互助，是吧？可能或许你现在还是可能因为过去的经历这样，但是我相信我的能够去改变你的想法，能够更好的两个人相互帮持走下去。我觉得我们俩更多的需要是磨合，你不要就是企图就是想要去完全去改变我的想法。在没认识你之前20年我都是这么过来的，我觉得我的性格真的是很难完全去改变。我觉得你完全搞错了，我们需要的是慢慢来，而不是说就是这么去改变我的想法。我教都教不会啊，谁谈恋爱是给女朋友上课，把女朋友变成了自己的爱人的？这就上来就给人上一堂课，人家为什么说你着急？你动脑子不跟你说了吗？时间接纳嘛，你也别太冷了啊，别仗着人家喜欢你，这我们有点看不下去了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栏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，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，不收取任何的费用，小心被骗。吕老师预测一下，应该都会出来的，双出。我来不一样的，男出女不出。来看人家自己的选择，请开门。说点啥？唉，欲说还休，欲说还休。你这时候来这套干嘛呀？你这还爱不爱？我尊重他的选择吧。还喜不喜欢？喜欢肯定喜欢，但我也尊重他的选择吧。女生耍点小性子嘛，喜欢就接着去追嘛，不要着急嘛，慢慢来嘛。好，赶紧追去吧。其实从他们上来的那一刻开始，他们讲述的时候，这个结局多多少少已经可以预料到了。因为在一段情感当中，当你的内心完全没有向一个人打开的时候，这段恋情恐怕不会长久。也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